对于大多数中国人来说，古岭可能是个陌生的地名，但对美国人密尔顿·加德纳来说，这个位于福建省福州市郊的地方却记录着他十年欢乐的童年时光。加德纳生前是美国加州大学物理学教授，1901年在襁褓之中随父母来到中国福州，1911年全家迁回美国加州。在此后的几十年里，他最大的心愿就是能再回到儿时的中国故园看一看，然而直到去世也未能如愿。临终前，他仍不断念叨着哭凉哭凉。加德纳夫人虽然不知丈夫所说的哭凉在什么地方，但为了实现丈夫魂牵梦绕了一生的夙愿，多次到中国寻访都无果而返。后来她在丈夫的遗物中发现了11枚发黄的邮票，上面印有福州古岭的字样。在一位中国留美学生的帮助下，终于弄清楚哭凉就是中国福州的古岭。1992年4月8号，人民日报第7版发表《啊，古岭》一文，打动了千千万万的读者。这篇文章的主人公便是密尔顿·加德纳。深受感动的广大读者中还包括时任福州市委书记习近平。1992年春天，我当时在中国福建省的福州市工作，从报纸上啊看到一篇文章叫《啊，古岭》，讲述的是一对美国夫妇对中国一个叫古岭的地方啊充满了眷念和向往。看完这篇文章，习近平立即通过有关部门与加德纳夫人取得联系，专门邀请他访问古岭。1992年8月21号下午，加德纳夫人乘飞机从旧金山转到北京，抵达福州。当晚，习近平在福州温泉大饭店欢迎加德纳夫人的到来。习近平亲切地说，福州是历史悠久的城市，对外友好交往历史悠久，几百年前中国著名的航海家郑和就是从这里出发与外国缔结友谊的。古岭过去曾是外国友人避暑的别墅区，您的先生也是当时与这里有过交往的国际友人之一，我们十分珍视这样的国际联系。我感动的是，您先生在晚年时对福州、对古岭还有这样的眷恋和相思，我们也很自然地想到请您到这儿来，也代表您先生看看这令您先生终生想念的地方，并重续友谊。加德纳夫人表达了由衷的感谢，并表示自己也很珍重这份友谊。得知加德纳先生收藏有一对漆花瓶，习近平送给加德纳夫人的纪念品中有一对具有20世纪90年代工艺特点的棕红脱胎漆花瓶，而加德纳夫人回赠的正是加德纳先生收藏的脱胎漆花瓶。他说，这对花瓶已有百年历史，此前由加德纳父母从中国带回加州，加德纳生前每隔几年便用专门保护文物的涂料刷一遍，保护得相当精细。第二天，在习近平的安排下，加德纳夫人来到丈夫生前难以忘怀的古岭，亲眼看到那个美丽的地方。走在遍植着柳杉的山道上，她动情地回忆道，她的丈夫小时候在这儿常常爬树、游泳、打鸟。她兴致勃勃地参观了百年前的那些老别墅，说她丈夫曾在那儿住过。那天啊，古岭有9位年届9旬的加德纳儿时的玩伴，同加德纳夫人啊围坐在一起畅谈往事，令她欣喜不已。加德纳夫人激动地说啊，丈夫的遗愿终于实现了，美丽的古岭和热情的中国人民使她更加理解了加德纳为什么眷恋着中国。加德纳夫人激动地说，这次我为我的丈夫来圆梦，
我感谢福州朋友的盛情款待，我感谢所有让这个梦变为现实的人，我将把福州人民这诚挚的友谊带回美国。在古岭发生的这个美好故事不会因为时间迁移而失去色彩，将生生不息，代代相传。我相信像这样感人至深的故事在中美两国人民中间还有很多很多，我们应该进一步加强中美两国人民的交流，厚植中美互利合作最坚实的民意基础。